在地面开车时，你能看到路况，但飞行员如何预测空中的颠簸呢？让我们快速了解一下。湍流会导致空中的颠簸，分为4种类型：尾流、机械、热力和晴空湍流。每种都有不同的预测方法。尾流湍流常见于飞机着陆时，它的预测和避免相对简单。机械湍流则由地面障碍物引起，如山脉和建筑物。飞行员们会使用高科技模型来预测这些区域的湍流。热力湍流发生在暖冷空气相遇时，通常伴随雷暴。飞行员通过雷达和天气图表来尽量避开这些区域。最后，晴空湍流是最难预测的，它发生在晴朗的天空中，由风切变引起。飞行员依赖其他飞行员的报告来识别和避免这些不可见的颠簸。作为乘客，你可以学习如何阅读湍流预报，但更重要的是，信任那些专业的飞行员和他们的预测工具。